袍短裤，还戴着一顶白帽子。陈升十三日在新店户外开唱，在音乐节演出的一开始就拿起口琴先表演一段。花色海滩裤，另类的服装搭配很有陈升自己的风格。演唱会现场挤满了人，陈升随着音乐旋律在台上自然地摆动身体。唱到一半兴起，陈升突然就将外套脱掉，配上高亢的音乐，台下观众越听越嗨，掀起一阵阵欢呼。唱着自己的经典名曲，陈升现场的演唱让台下观众跟着音乐摇摆起来，还特别请观众们上台跟他近距离互动。一次听到这么多首经典曲目，也让参加的民众大呼，实在是太值回票价了。记者宋乔伊台北报道。